beautiful morning today. We've got the sun shining. It's nice and cool. It's about 20 degrees. 喂，爸，天多啦，啊，差不多过将近没出发啦。哎呀，到非洲布基纳法索，适应得还蛮良好的。就等明天的比赛了。大地呀、啊，回归大地呀、啊！每一次的训练，每一场比赛，都是全力以赴。Awesome, I very enjoy. Very enjoy. 还有六天，220公里，目标是前三名，然后平衡完赛。哎，出了好几天了，全世界都不知道我在哪里、啊。这个冠军没了。I don't want to know. 我要休息。好好休息。啊，我都没有怎么休息，因为我怕被弃权。四天已经跑了将近380几公里了，很远很多山头，可是我今天受不了了，好累啊，真的好累啊。我喜欢跑步，跑步让我自由。我想高飞，没有人能阻挡。每一次的终点，其实都是起点。谢谢那个我，都坚持了下来。